晚风清凉，穿越着夜色茫茫，问一问奔月的嫦娥，何时才能归故乡。推开了回忆的窗，寻梦中那片星光，将最闪亮的那一刻镶嵌时空画卷之上。深夜深着翱翔，去看看天空的风光，星空下许过的愿望依然还那么倔强。我们成功地发射了第一颗人造卫星。天上的星光照见未来的模样，当路人不停歇，一起去远方。当整个世界都在你的眼眸中发光，最初的愿望呀，请你别遗忘。点亮满天的星光，化作梦想的勋章，追梦人不回头，一直在路上。让星河万里都随你勇敢去起航，少年的心是否依然还滚烫。你只要跟人去，就比如我一个你必须要走一路创新的道路，玩了命的事，二十多年就是专注于干这一件事情。这是中国火箭，中国从探月一号开始，我们进入一个深空探测时代。是一支不畏艰险越挫越勇的星光，照见未来的模样，让路人不停歇，一心去远方。